躲不躲？瑞秋，快点啦，开场了啦！我突然害羞了起来。就不要早安，这样可以吗？再一次，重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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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谁呀？你说我要先哦？随便啊，你们还是你们要猜拳，反正这次不要我先就是了。我要开始喽！开始请。我把你倒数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。大家好，我是瑞秋，我是教练，是秘书，我是大叔。你为什么这么正常？我们今天要去垦丁，四天三夜。哎，对，一个星期好了，一个星期。我有跟客户说我要去垦丁，然后他说你们什么时候回来？我说不会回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垦丁见。早餐看起来真的很厉害哦！亲爱的旅客，我们即将抵达今天的住宿地点。哇！请准备好你的行李，不要遗忘掉在车上。亲爱的旅客，你好，您所要爱的迄个民宿已经准备到啊，请准备了车，行李莫放袂记，接吧。点都不留，还要不要英文讲一次啊？应该英文我差能带打呵。Gentlemen，OK。耶、yeah, ，到了！开了六小时的车，屁股都痛。这间民宿之前我们有住过啊，我们晚上的装备啊就可以在这里晾。只是啊，这些活动空间我们都不太会用到，大部分我们活动的地方会是在水里。这是我们的包整栋，我们住了。对。这是我的房间，是吗？有可能装间会被换掉、哦。不晓得，就先这样吧。它这个地板呢、啊，没有黏黏的感觉。哎，人呢？换衣服。要换潜水的衣服啦。装备放一放。去吃点东西，我们就准备要第一潜。好，来。你准备讲这种臭味吗？啊，如臭如喝。太细，他一口吐而已。你这看着就热血。把它打开。好，来。嗯。谢谢。你的命也不错哎，感觉。我要快点吃了。海洋友善的。就是这个水母刺到会滑倒，水母刺到会滑倒。粉丝福利时间。对，林安会搞咩咩？会，应该不会吧？到时候林安也开留言。你给他看字尾耶。等他回去之后，你们三个人变欧郎。这也是今天的浪况。我们第一潜是出水口的右侧，转动下去。这边之前我们有下过一次，问题不大。上次来的时候不太会潜水的时候，现在比较会一些了。就被学姐带坏了啦。
上次来这边也是提前上来，也是因为云浪的关系提前上来。对。但这次有好有久一多待久了一点点啦，不然上一次是刚到没多久就上来了。那他们还在下面穿比基尼拍照。谢谢。太夸张了啦！干嘛？你还可以把泳防寒衣先穿起来，然后再上来。要不是忘记裤子，我裤子也要穿，我怕跌倒会受伤啊。有一点不小心刮到那个。嗯，你们太久了啦。很久吗？太久了啦，我的裤子都已经干了，你们才上来。我在这里睡一觉。你不要吃面，真的。你只要有下水，你只能吃巧克力派丝。超好的，小大，有四盘。今天我们的晚餐是客家生鱼片，据说很好吃，应该是没有雷。试试看就知道了。应该是好吃的。还有位置吗？还有位置吗？有啊，放我前面一点。Hello。我就不相信你们吃得完了。开动了，输人输阵啦。肉夹丸，大家都我们这样一个人三明治，很饱，可以推荐哦，不错、哦。放假的时候啊，让我来超商买一些五味的，其实会对那个放休假心情是有点帮助。是吗？这是养乐多酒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然后两根冰淇淋，这是你的，耶、yeah ，这是我的。